炸之后它就定型了。不管是做法繁杂的中国河南名菜道口烧鸡，还是各式卤豆干，这卤汁都很重要。每一道食材下的中药材与新香料完全不一样。草果、八角、豆蔻、茴香，将近20种中药材，卤制鸭翅的卤汁，光这样味道还太单调。再加入姜片、米酒以及麦芽糖，最后倒入9种不同的酱油、油膏调味。层次的话，你就不要说只有一瓶酱油哈，就从头用到底。接着转小火滚8个小时，然后浸泡在特调的卤汁中，再焖上5个小时。老板娘说，卤味熟成有一个时间点，这个已经快要好了，它这边已经有点爆开，而且这边有点黑黑的，有没有？表示说它的汤汁已经吸到里面去了。制作卤味卤动力毫不含糊，除了卤汁讲究，前置作业也不马虎。在进入熬卤前，所有原始食材都要先经过他的手严谨清洗调理。就拿海带来说吧，为了彻底洗净藏在里头的细沙，这拆卷海带的动作不知道要反复几次。我们整理好之后，那个桶子下面的沙子看到你会头皮发麻，所以你看过一次之后哈，真的那个海带哈，你会坚持一定要这样洗，哦，这个是一个食品业的一个良心跟责任啊。这边一层全部都是沙，做起来费时又费工，但吴东丽说，为了顾客健康，一个步骤都不能少。就连卤好的鸭翅，也不是直接就能包装。因为怕吃的过程转弯处尖锐的骨头刺伤客人，他又坚持要像这样一只一只手工拔除。我做事情的观念就是要做就把它做好，要不然就不要做。对啊，从我们以前到现在，那个工作上面应该要有这种态度跟坚持的。什么都要做到最好，自然食材就更不能随便，猪腱一定要是前腿腱。照吴东丽的说法，这个部位基因分布最均匀，口感最好，所以尽管价格贵了1/3，也要不惜成本。花生太小颗，他也看不上眼。精选果仁饱满扎实的台湾在地花生，半煮半焖10小时，卤到熟透又不破碎。对食品坚持到有些龟毛的地步，让吴东丽从小小的卤味摊做起，到现在月营业额有300多万，卖的就是一个口碑。它的那个味道刚刚好，不会太咸，而且它那个腱子哈，不会太硬，就很有弹性。卤味好吃大，哎，最大味啊！其实现在的一切全是从零开始。59岁的吴东丽人生有些曲折，他从小跟着老兵父亲卖水饺卤味，长大后家里生意越做越大，触角从高雄延伸到中部。他招呼客人兼开车送货，因此被台中做冷冻肉品的人家看上，凭着媒妁之言就嫁给了素未谋面的丈夫。没想到婚后因为嫁妆少，不断遭公公奚落羞辱。当初结婚不是说狼来的货吗？我们要的是人啊。我就想说啊，那也差他嘴哦。然后他就说你来，意思就是说我两手空空的来。吴东丽不愿被看扁，他自立门户，拼命从冷冻肉品的中盘做到大盘，最后拿下台中县市2/3的猪肉副产品供应，月营业额高达1000万。我们好的时候哈，几乎台中市区中部地区啦，有在做批发肉类的哈，应该都认识我们。那个时候工作量大的时候，大概员工有超100个，营业额有时候快要到1000。因为我们那个时候就是标了很多家那个外销工厂，所以那个营业额那个就比较高了。
事业到达巅峰时，1997年台湾爆发口蹄疫，吴东立转而投资屠宰场，他花了4000万盖厂房，不料却是失败的开始。那个是一个很大的错误，因为那个土地是别人的，哦，等于是说我们所有的建设是建设在别人的土地上面。结果赚来的钱几乎赔光，接着先生又外遇，以他的名义开票借款，欠下巨额的债务，连多年来攒下的5间房子也全被法拍。我又没有做错什么事情，我如果说有做错事情的话，就是我太相信人了，所以我太疏忽于防人的这一块，所以导致于那票被前夫拿去用。这让吴东立毅然结束20多年的婚姻，独自带着孩子四处流浪。还是蛮心酸的啦，只是因为你日子要过嘛，而且小孩子那个时候都还在读书嘛，所以说你还是要很，只能往前走啦。餐风露宿人，哎，我儿子他就跟我说，说，你有需要这样子颠沛流离吗？我是想得很心酸，因为你要维持一个家里面正常的那个的运作真的他是需要钱，这个是很现实的问题啊。回想那段苦难的日子，坚强的吴东立还是忍不住落下泪来。想当年三餐真的是靠馒头果腹，穷到只剩下硬币嘛，所以我们一天我们就是买几个馒头，一颗那个时候馒头还蛮便宜的哈，就是一颗好像10块钱吧，10块钱，那我们会挑那个山东馒头那一种的，那个很扎实嘛，我们吃个一颗就饱了。哎呀，我们是这样子熬过来的。低潮长达10年，直到吴东立想东山再起，回到老本行，却发现生食竞争激烈，利润微薄，反倒是做熟食利润超好。有一些中下游，他们就是在做熟食的。我想说，哇，吓死人！他怎么给我们买猪脚？我们一公斤算他多少钱？啊，怎么这样子哈？这样卖一块就多少钱？哇，这个会不会是天价？利润太好了吧？这又是最快赚进现金的方式。于是7年前，吴东立投入熟食生意，靠爸爸传承的卤味手艺和自己的研发，重新打进市场。我那么龟毛哈，在处理那件事情哦，我觉得是正确的。我觉得是你一个那个熟食的工作者哈，他是必须要坚持的。因为你帮客人前段把关好了，你才能够后端，你才能够获益啊。人生走到这个阶段，算得上是苦后回甘了。从白手起家，攀上云端，再摔落谷底，起起伏伏多年，吴东立半百的人生，终于在这锅卤味中再次找到新希望。